住嘴，泽塔，你可是我赛罗的徒弟，怎么可以光明正大地坐在这里哭鼻子了？赛罗师傅啊，不好了，小赛罗偷偷的去找贝利亚决斗了呀！什么？太好了，太好了，马上坐我的跑车去看好戏了。师傅，你这跑车简直是太牛了，太牛了！我要给每一个粉丝都送一辆。小赛罗和贝利亚决斗，谁会胜利呢？职员，小赛罗可以奖励他鲜花。小赛罗，我有狗熊大军，你看他们锋利的牙齿，超级大的嘴巴，一口就能把你撕烂。狗熊有什么了不起的？我有光头强大军，专门打狗熊的。哈哈哈，光头强有什么厉害的？天天被狗熊欺负。光头强大军们，拿出你们的武器吧，让他们看看你们的厉害。嘿，小熊熊，你们别跑呀，让我们打两枪。光头强的武器是目前世界上最先进的激光枪，还没有发射了，狗熊们全都吓跑了，跑得那叫一个快呀，生怕跑慢了屁股被打开花。耶，小赛罗真厉害呀，我要先给他三朵鲜花奖励。小赛罗，第一局我是让你的，你以为本老大会输吗？这是我的妖怪联盟，就算你有枪也没有用，他们的皮肤枪是打不动的。妖怪联盟有什么了不起的？我可是小伙伴们天天都点赞，聪明帅气的小赛罗呀，怎么可能会败给你这个坏家伙？你有妖怪联盟，我有齐天大圣联盟，专门打妖怪的。妖怪哪里跑？是俺老孙一样。妖怪哪里跑？是俺老孙一样。妖怪们一看是齐天大圣，跑得那叫一个快呀，贝利亚一回头早就跑得没影儿了。贝利亚，你这妖怪联盟跑得倒是挺快的嘛，要是你和我比跑步，他们肯定得第一呀。不过你嘛就是个吹牛大王了，认为贝利亚是吹牛大王的就砸他大狗头哦。我砸我砸。好耶，贝利亚跑车，马上给我接小赛罗回家，我要把所有的奖励都给他。